哎，老板，哎，黄小来了，给我拿件水了，要什么水啊？随便矿泉水就可以了。好，你等一下啊。嗯。哎，你干嘛哦？那这个不要付钱，不要付钱。哦，我付了，这个不可能老是那个。黄小，啊？你买这么多水干嘛去哦？今天搞个户外活动啊。搞户外活动有没有钓鱼的？有啊。那把我带去了。可以啊，走了。好，那你等一下啊，我去关门。哎，等一下。啊。关门干嘛哦？你不是说去钓鱼吗？我这样明天就钓，今天不钓。明天就钓是吧？哎，明天钓。一定要带上我啊！今天终于把小鱼妹叫过来了。是他老是没时间。我还不是最近太忙了，我来好久跟没人再见了，我们。来，我也来一个。我给换一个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你们在这里？哦。你们是钓鱼啊？是干什么？你是老板不？啊。我们喝会儿茶嘛，等一下钓嘛。几个人钓鱼啊？就他一个人。我一个人钓。一个人钓，来这么多人。他们喝茶，我钓鱼。我们钓鱼的话，我钓10分钟，看能不能钓。钓10分钟啊？那没听说过什么钓鱼钓10分钟。我师傅10分钟钓个什么鱼嘞？我师傅都是钓10分钟的。他钓鱼挺厉害的。钓10分钟，最低要钓1个小时啊。最低要钓1个小时啊？啊。我就是钓1个小时，你这1个小时多少钱啊？最低要200。我用路亚钓的。路亚钓可以。也是200张？200。哦。 1个小时啊？1个小时，我师傅钓鱼很厉害，1个小时可以钓很多的。那是你们的本事，你钓多了拿得走，你把钱付他，你钓几多拿几多走。10分钟我给你100块钱也不能钓吗？那100块钱不能钓，就非得要钓1个小时。哎，我要200块钱，最低的那是。我主要是怕老板受不了，那我们钓1个小时可以吧？可以。那我给你付款。我手机没带。你。那我给吧。你先帮我给一下喽。那我先给你钱哦，200块钱。先把钱付他钓鱼。可以，就是先付了钱，但是我钓的鱼我都得带走。带走。没问题啊。没问题。好。你把时间记下子啊。你等一下，我去拿装备过来，走吧。好。行了。那你们去拿，我这就等你们啊。可以啊。好。师傅，你这发了呀？这么多手机？这些啊都是准备快递给粉丝的，好多粉丝说没领到，这不我特意找了左下角厂商，我亲自发货。抢不到的华为 Mate 60都有，这左下角厂商好狠哦。是啊，这刚上线就看到了华为领取界面，是吧？只要看到视频的都能领。为了感谢大家，我还和厂家争取了最新福利，你们听。肖哥特意给粉丝争取了最新的福利，只要从你左下角下载上线的，一律进入鬼服，挂机升级，不仅能领苹果、华为，还有新款雅迪电动车也是直接安排。哇，还有电动车啊！我这就去下。是啊，左下角这次活动力度不仅更大，还更好领。帮我把钓箱拿过去。哎，老板，那我们现在开始了。可以吧？那就是我等一下叫我老表给我记时间，你在这里坐着喝点茶呗。哎，老表，把那个时间记的时间给他看一下，反正我记得很准的，我是按表来记的。我也记个时间。可以啊，你这记，你喝点茶呗，可以吧？老板，你给老板倒杯茶。不客气。不客气。坐，倒喝杯茶。你有事你去忙，不要紧，可以吧？好的。你钓你的。那我开始钓了啊！开始钓。我们正好看着他钓鱼，来，对你坐喝点茶啊。可以，你钓啊。来，可以了吗？3、2、1。我们正好在这晒晒太阳，看着钓下鱼，还蛮好的啊。是，今天天气非常适合出来钓鱼。哟，来了一口。哟，上鱼了。是耶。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个鱼怎么这？比较小的小鱼，哎，是吧？我喜欢小的不，小的还挺可爱哦。可爱，那就是这条鱼是你的。还可以啊，还可以吧？你看，自动脱钩了。边上收一下，天气降温了，鱼很有可能靠边。看到没有？真的是很有可能靠边吧？这预测好准呢。来了，耶，鱼要是小一点。哎，今天都是我喜欢的。哎，师傅，就是我这个华为发货了，这么快，
还好你跟我说左下角这里能免费领取哦。我说了吧，左下角厂商为了这次活动下了血本，发货必须快，就这还有很多人不相信，亲自试试不就行了？大家谁还想换手机的，赶紧点击左下角链接下载领一个，你领到就可以了。我要开始钓鱼了，我要钓鱼了。好的。不用钓太深啊，因为这个地方耶，还是可以。够啦。啊，这条鱼可以，这条感觉也蛮大的，还可以。来，这条鱼是真的可以。哎，这个哎呦，这个有点耶，有点大呀。有点大，我感觉老板哟，好大，好大，厉害吧？哇，这样钓，我要亏本呐！好大！这条鱼，我飞的，老表，这条鱼得多重哦？这条鱼，你这样钓法子，我要亏本呐！哟，这条鱼至少3斤。这何止哦？这鱼真的好大，这条鱼。老板，你亏本，我才钓几条鱼哦没？事，我们先喝点茶不？这是在哪里？来了，大鱼！又是条大鱼。这条鱼绝对不小。弯的。哟，嗯，哇！我们这里有吃的了，你要不吃点吃的吧？哟，可以，没，不是很大，还可以。还可以。嗯，钓下来没有？这样钓法我要亏本。对。喝会儿茶，老板。没事，倒杯水。没事，才几条鱼。钓到他脚下去。要来一口，来吧！来了。还是那边好钓一点。我说我师傅钓鱼这么很厉害的吧？你还让他钓1个小时？我怎么我哪个晓得他这么厉害？来，你要是说1个小时来了。啊？像你这样钓法子，我要亏本呐！你这亏本的话，你要我钓1个小时，我说钓10分钟玩一下嘛。我今天主要是想着大家一起出来喝个茶玩一下的。老板，你再喝我还点茶。没有看到像你这种钓法的啊。你喝会儿茶吧，老板不急啊。来，老板，我给你再续上。小心点啊。哟，耶，哎呦，来了没有？没有，差一点。他把我尾巴咬着就跑。这条鱼这么胆小吗？哟，他追过来了，我刚才追过来了，我再这一杆下去把它搞上来哦。看一下脚下，又从他脚下收过来。有，还在他脚下那边。那我输了，小欧，你赌对了，他上了。上了呗。啊。说得上就得上。哎呀，这条鱼这样钓了啊？这不能这样钓了。没事，老板，我才钓了几条鱼。这钓，这钓法不行，这钓的亏本哎。亏本，我得。那你要加钱呐，那这不行呐。老板，那你这里先看一下吧。OK。有，让点口啊！他刚才就是前的，就是咬了一下我尾巴。这都是大鱼的，兄弟们，跟着，又来一口。他能跟到边上来的话，这条鱼最少超过3斤。没跟过来。耶，还跟。
看出来了，你今天穿的蓝色。绿色龙。哎，哎，来了，哇，这这个鱼好像又是条大鱼。长的功夫。这可以吧？来了。哎，你不能这样钓了，这不能钓了，时间差不多了吧？你这说，你这1个小时才几分钟？现在？哎呀，怎么的嘞？你时间到了。现在多久？看一下。你看一下多久？那不能钓了，那不能钓了，像你这样钓，像你这种钓法，我把我鱼池一下钓光了。好吧，才7分过多一点。刚7分，不管时间了，不能钓了，不能钓了，不能钓。这种钓法那怎么行呢？钱退的你都可以。啊？这不止200块钱的鱼了，你这400、500块钱的鱼了都。你说要我钓1个小时嘛，200块钱嘛。这种钓法这么厉害。我们跟你说了，我钓鱼的话钓10分钟，我钓鱼还可以的。不能钓了，不能钓了，不能钓！你这钓把鱼池钓光。哇，这条鱼是真的大。这条鱼是真的。几条鱼钓了？7条鱼。 7条鱼啊。 7条鱼。7条鱼。老板，你看啊，我花了200块钱钓1个小时，现在才钓了几条鱼，7分多一点。啊，那我这鱼我这一条鱼，这一条鱼接近800块钱呢。哇，对，这条鱼的确是蛮大的。这它在市场上卖800多块钱，那像这样的钓法那不行，不能钓了，你再不能钓了，我把钱退给你，要得吧？这200块钱鱼有没有啊？那不值哎，你这怎么值200块钱呢？差不多。你这不值哎，你像你这还再钓下去的话，老板，这样我钱不用退了，我等一下在这喝会儿茶吧。这样的，我等一下给你们送点饭来吃，可以吧？搞个便饭就可以了啊。行，可以。不能钓了啊！好，我不钓了，把那个钓箱拿过来。好。